机给我，宝宝不能看手机啊，还把眼睛看坏了，跟那小蚂呀你。哎，这才对嘛！你看，妹儿眼睛跟这样的。熊猫。哦，我买个东西，我把它装洗衣机杆去。我看到我有点建议，买个这个，是得开多少钱干？这个是还好嘞，这样开我打不开嘞。好嘞，我开完了，你看你把我跟店吵完不？来。我来煮2个包子吃。这是东北的防老玉米，只要他们得添加剂、防腐剂，老人小孩都放心吃。这一箱10只27.9，还只吃试吃3个。这种的薄包装可以直接下锅煮，能更好的保证玉米的营养和口感。如果介意的朋友，你就撕开一只，打开都是一股香味，颗粒饱满。好，煮好了。你看糯嫩的还能拿丝。哎，开完的了。加上他喝了个饮料，他要喝，我给开了。看他喝2口，他往地下倒，我手打在他打哭了，哭是我的。他怎么要困心了？好，正好我们来吃。糯嫩摊摊的。是的，早上打个早点，中午饿了，一个人都饱了。这你爱会儿吧？有没哪个演唱没得了？哎呦喂，开点就演唱过的。昨天给人家送的2瑞金，5多个，我说我来吃啊，过不严了。晚上夜生还有点饿，我就下来没得吃了，吃着就吃完了。我再吃一个，这个玉米好吃又有营养，喜欢吃的朋友赶紧囤起来。走吧。你睡醒都换得哪去？出去玩得啦，玩到下午啦。他起来睡起不嘛？哎，嘿。下午了，到哪去？嘿嘿。爷爷他们都管的，来玩的，回去啊，走。没得来玩的呀。小鱼啊，凯凯，我把姐姐来了。凯凯你怎么了？姐姐来了，我们这帮你玩啊。好。来。凯凯在这儿打。脚蛋那么高啊，哦嘿。凯凯在那。凯凯好玩不？